大家晚上好，大家能不能看到我的屏幕？如果大家能看到我的屏幕的话呢，请告诉我一声。现在有声音吗？现在没声音吗？如果大家能听见我声音的话，跟我说一声，有声音可以看到，OK 了，是吧？行。这次呢是这个Go Markets 呢这个就是约请我来呢，就是给大家呢就是上这个一般我们这个叫呢就叫这个叫 Live Trading Session。我估计可能大家我不知道大家收到没收到 email 哈，就是说今天是3月12号。3月12号，下个周四19，再下个周四26号，然后呢，这个，这三个，这个周四的这个晚上呢，我来给大家就是这是，分享我的一些这个交易的这个经验。另外呢，还有一个呢，就想跟大家说一下，就是目前我们初步安排的话呢，就是在大概在4月3号的时候，在悉尼。我给大家有一个一整天的，比如说大概从上午10点钟到晚上的这个6点钟，的这一整天的这个技术培训，技术培训呢，目前呢就是我们安排的就是有线上线下都有，目前我们安排是就是说到时候有关这些问题呢，到时候大家跟这个高会、跟这个 Go Markets 呢，具体再联系一下。就是有些人，当然这些情况呢，也到时候根据这个疫情来看情况。但是目前就是预定的，就是悉尼的有线下，同时其他各个地方的这是Go Markets 的这个客人呢，都是呢就是可以呢这个线上。也可以听我这个一天的这个培训的这个课程，每次的哇，这人都是很多，OK，首先呢，可能有上个月我做过一次这个周四的这个live trading session，可能呢有些人呢可能没有参加，所以呢我现在呢就想先呢就是简单介绍一下我自己。我本人呢，做这个金融呢，大概做了近20年的这个时间，OK，近20年这个时间，以前呢，在几家公司呢做这个呢，就是叫 financial advisor，但是呢，我是主要是呢，也是以这种技术分析的。如果大家进到这个 ASX 网页上的话呢，可以能查到。什么呢？我这个具体的我的这个信息，另外呢，我目前是干什么呢？我目前呢就是在一家公司，就是英国公司呢做这个金融培训公司呢叫 Learn to Trade，给他做这个，主要是做这个金融培训高级课程的这个金融培训。大家呢你不用这个到这个 Learn to Trade 或者网上查呀什么 Learn to Trade，不用在这块上课。在这个4月3号或者之后的这些有的课程里头呢，我都会把我的这些近20年以来的这个交易经验呢，就是跟大家就是分享一下，不用在，因为这块的课程呢都是非常贵，你知道，都是高级课程都是几万块钱。他这个公司呢是一个全球的公司，大家如果进到这个一本基本资料里头的话呢，大家就是能看到。可能这块可能有吧，这个呢，我是给他们呢，就是比如说在英国呀、菲律宾呐、澳洲啊、新西兰呀，给他们做一些这个金融培训。再说一遍呢，我就只是跟大家说呢，就是把我的这个资质跟大家说一下，大家没有任何的这个必要，上他的这个高级课程，将来的这些我给大家这个课程里呢，我都会把我的总结的。
另外，我给大家交的时候呢，4月3号交的时候呢，我都是自己这个编写教材，把最关键的、最有用的、最有效的这些知识呢教给大家。因为如果是很多人呢，就是说，很多人都喜欢用各种的这个信号线，各种的信号线来进行一个综合的这个分析。实际上呢，就是说，你用的这个信号线越多，你实际上，你知道吗？你实际上呢，还是就是说你需要的确认信号越多，这样的话呢，就是说实际上呢，就是因为人人都需要找一个肯定的东西，人人都需要找更多的这个 confirmation 来找一个关键的点来作为一个入市。实际上就是说你找的越多的话，对于你的延迟性也越强。现在有些人问这个外汇需要还是股票，我都有 ，OK， 所有东西都有，但是呢，就是说我现在也有这个 MT4 都有，我只是一要一打开的话呢，可能呢这个就是我这个运行的这个程序呢就是要比较慢一些，我这块呢也都是有，我只是说我现在目前我只打开了一个 GoMax MT4。但是培训的时候就说，如果大家所有东西都掌握了我给大家讲的这些技术分析的方式的话呢，你无论是股票、外汇、期货，你都会是什么呢？都会在市场里占尽先机。OK， 所以呢，这个大家有关所有4月3号的这个线下培训，当然同时线上也有。所有的都请跟这高会 GoMax 联系。OK， 我教给大家什么东西？主要是教给大家一个呢，就是说呢，如何来预测未来的趋势。因为大家知道，所有的这个交易最基本的就是什么呢？预测未来。你预测不了未来，也就是说你做不好交易的准备。OK， 你做不好交易的准备，你到时候你就是胡乱用各种的无数的这些信号线，或者看报纸、看新闻或者干什么这些来进行这种盲目的交易。我先给大家点一下什么叫交易的计划。有些人有各式，每个人都各式各样的交易计划，可能你网上你也可能找着这些交易计划。交易计划实际上就是说呢，你要预测未来的趋势可能有一个什么的，就是到一个什么位置有可能是一个转折。因为做交易的本身是什么，最根本的什么，预测转折点。你抓住好的转折点，你能赚钱，你抓不好你赔钱，也是什么呢，转折点抓错。我给大家举个例子啊，这个呢就是我的一个比如说交易计划。 OK， 上次我已经跟大家讲过了我的这个交易计划呢，大家注意，我这个时间呢都是什么呢？每个星期我这个时间呢都是作为呢就是每个星期一。为什么我这个就是题目这个叫交易计划，但是我又每个星期要做一个分支的这个交易的这个文件夹呢？这就是便于我未来可以什么呢？我是不是知道我是在一个正确的路上，我能不能一个正确的就是说捕捉到预测到未来的这个转机，唯一的一个方式是看你当初的交易计划，看你几个月之前几个星期之前的。 OK， 我给大家举个例子，比如说这个例子吧，比如说是黄金，大家最近都是比较感兴趣这些，做这个喜欢做这些黄金呀、啊，注意这个石油啊什么这些。举个例子啊，这个的黄金，我的交易计划是什么时候做的？是3月3号做的。3月3号我预测，大家能不能听见我的声音？因为有些人说听不见我的声音，只是一两个人啊。如果大家能听见我声音的话，因为对方听不见我声音的话，我再说他也是听不见。大家那就是说
直接就说听得见，哎，就打这个字就行了。听得见，今天人很多，听得见就行了。听得见，行，谢谢大家。因为呢，听不见的人呢，他能看到这个信息。OK， 举个例子，这个的交易计划我3月3号做的。我3月3号我做的，我是要干嘛？这个3月30号做的，我是什么呢？可能我在找一个星期之前的啊，我在更早的这个时间，比如说是24号，这个呢，我这个交易计划呢是什么呢？2月25号做的，2月25号做的，当初我做了一个交易计划，是什么交易计划呢？现在是属于一个上升通道的什么呢？顶部了。OK， 一定要，你绝对不能追，你一定要是什么呢？找，因为这本身是一个上升，上升那咱们就是要什么做涨，但是在什么地方做涨？很多人呢，就是很多散户呢，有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说，他整体趋势知道，但是你说在什么地方入市，他也根本不知道。他如果不知道，由于他不知道在什么地方等这个价格反转的话呢，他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什么？盯盘盯得很紧。实际上你盯盘紧，你并不一定呢，就是说，当然有些人喜欢做这些 intraday， 当然可以。但是对于大多数一些初学者来讲呢，你盯盘紧更不能呢帮助你的什么？很好的赚钱，怎么样帮你赚钱？就是这个交易计划。举个例子，当初的交易计划，我是什么？整体是涨，涨的话，我一定要在什么呢？几个关键的一个点位，一个是有些人可能了解、注意，这可能知道这个黄金分割，对不对？这个呢，我就当初标出了一个50%的时候，注意方框的一个反转，或者。等到这个地方的时候，价格大概在一个是1594、1600左右的时候，注意这个反转。然后给大家看一下现在的这个情况，黄金，我给大家看一下啊，黄金，当初我做分析的时候是什么呢？我要等在这个什么呢？方框左右。这之后，当然这个是蜡烛图，我可以这个变成蜡烛图啊，完完全全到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就是一个好的区域，也就是说，如果你能准确的70%-80%预测出这个未来的话，你呢？就会比别人占尽很多的这个先机，你最起码知道怎么做。比如像现在这个，那我怎么做？这个星期，那我的交易计划是什么？那咱们看一下我这星期的交易计划。周一3月9号，黄金。好，这是上次我看看啊，交易计划这个，再去给大家举个例子啊，这个可能我没 update。比如说是澳币对美元，澳币对美元，我当初的交易计划是什么地方？3月3号，这是一个下降通道，下降通道的什么呢？一定要不注意，不能追跌，一定要等它反转之后，到什么地方反转？比如说水平的这个阻力线，或者斜的这个阻力线，这个范围我已经画出框框了，这是我的什么呢？交易计划在这个位置。大家现在看一下澳币，我看一下啊，澳币这块有没有？
你看，这就是说什么呢？我预测到我的，你一定要就是按照你的交易计划来行事。这个区域，这是我一个做空的一个区域。也就是说，你在这个区域的话，你就不用天天盯盘看，看也没用。为什么呢？你一定要是什么呢？因为你做交易的时候，一定要判断你的潜在的回报和风险的一定的比例。因为如果你是在一个下降通道的一个支持线地方做的时候呢，它已经没有很多的下降空间了，当然有可能继续下跌，但是可能性不大，所以你必须要什么呢？等它上来。你说它不上来怎么办？不上来你就要等，你就想你到底你是想盈利还是要亏损，对不对？这个呢也是我给大家培训的，就是说教大家怎么来预测，比如说石油吧，我看有没有石油这个地方。石油，我在这地方预测，咱们这地方呢也有一个什么呢？石油，我看看咱们石油的代号可能不一样，这块代号是可能 USO， 这个呢就是一个石油的一个什么呢？潜在的一个关注的一个什么呢？一个区域。OK。我今天呢先给大家讲一下大概的，就是说我给大家培训的这个内容。OK， 到时候具体的时候呢，到时候我有时间我会一一的讲解，但是在4月3号里的培训的时候呢，我一定全都会教给大家。也就是说我相信你4月3号上完我这课以后，你可能就人就跟什么呢？醒了一样。马上就知道如何交易。今天这个讲座的这主题呢，我想讲这个，就是说一个呢，就是说我知道很多人呢就是喜欢使用很多的信号线，用 MACD 啊，用 RSI 啊，用这个 Stochastic 用什么布林线啊等等这些东西，就是哪种信号线预测这个反转是呢就是最强。一个我想就是讲一个这个技术上的这个信号线的问题。再一个呢就是说对于职业交易员的话，他的一天，以我的经验来讲，每个人的经验都是不一样，你知道吗？我前前后后呢就是说做了这个20年，总结出很多经验。就是说以我的这个一天我是来怎么做的 ，OK， 然后呢就是最后的时候，我把本周的我的这些的交易的什么呢，本周的交易计划，也就是这些截图，我给大家看一下。大家呢到时候你用手机，你可以把我这个截图拍一下，然后呢这些交易的这些计划呢，到时候呢供大家这个参考 ，OK。有些人问止损点在什么点，我今天先不说一些具体的东西，我先跟大家说怎么来，就是说当你坐在一个电脑屏上的时候，你从什么地方来入手 ？OK， 现在呢就是说，哦，看不见的电脑，我把这个我看一下啊，我把这取消掉，可能我点错了，大家现在能不能看见我这屏幕？现在大家我看看弄一下啊，这个现在大家能不能看到我屏幕？可以了是吧？刚才都看不到是吧？可能我点错了，现在可以看到。那刚才我给大家看的这些图的话，大家是不是都没看清？一个都没看到啊？但是有些人说一直可以看到啊，能看到啊，行，有些人都能看到。你把刚才我点错，你把这个图像稍微弄那什么一下，我刚才可能点成这个 webcam 了，你把这图像弄小一点就行，一直可以看，很多人都说一直能看到，行，也就是说
当你这个你怎么来做这个市场分析 ？OK， 我给大家举个例子吧，举个例子，大家能不能给我一个任何一个货币对？我告你来，我怎么分析的？给我任何一个货币对都行。股票的话呢，我这一块奥纽 ，OK， 第一个是这个奥纽，奥纽的话，比如说首先打开这个图，一般什么时候就是说做这个市场分析的时候是一个最好的一个时间段，跟大家说，上市周末，因为周末市场关市，除了 crypto 那个比特币开的话，其他都关。OK， 现在比如说是澳币新西兰，我打开澳币新西兰，你让你的这个屏幕呢，尽量保证什么？保持什么呢？干净整洁。我一般把这都去掉，然后去完掉了以后呢，你最好先进到线图，进到周图，然后这个叫什么 ？Zoom out。Zoom out 就是说你能看到什么，越往前越好，直到你看不见为止。OK， 首先你进到这个线图的目的是什么呢？就是你能很清楚的看到什么呢？它的关键的顶部和底部。首先，比如说你练习的话，这就是一个，我把这线可能加粗一点，换成蓝线可能稍微好一点。比如说我换成这样，稍微变粗一点。OK， 一定要尽量看得越多越好。也就是说，首先咱们要找出什么呢？关键的转折点。很多这些会交易的朋友呢，都是有一个问题啊，我跟大家分享一下。他直接都是进到日图里头干嘛呢？他可能读了一些书，或者呢就是学了一些技术东西，然后呢会画出无数的这种的知识和阻力。很多的时候呢，实际上对于长期交易来讲呢，这些短期的可能都是没有太大用处。也就是说，可能价格这个市场很可能很容易的什么呢？突破。OK， 所以呢，现在咱们先进到这个周图，先进到这个，很明显，上头这个水平线是一个关键的，因为你能看到什么呢？碰到这个附近的时候，你不要就是强，就是这种，就是争论为什么高一点低一点，实际上这个区域都是一个什么呢？都是一个阻力的什么呢？都是一个阻力的一个区域，你不要找，就是争论它高一点或者低一点 ，OK。然后这个区域呢是一个阻力的这个区域，也就是说，如果价格到了未来到了这个区域附近的时候，这一附近你都要注意什么呢？都要注意有这个有所转折 ，OK。我现在呢是一个什么呢？我现在还是一个什么呢？这个周图 ，OK， 还是个周图。然后先不要急着变过来，然后再换到什么呢？这个线图。线图的时候，这个地方你能看出呢，这个区域附近会有什么呢？会有很多的这种转折点，你可以在这互换，就是线图和这个国内很多朋友呢，就是喜欢用这个蜡烛图，或者澳洲的这些朋友呢，他们的喜欢的就是说，喜欢用有时候线图跟蜡烛图在一起 ，OK。然后呢，我现在就画一条这个线，这是一个区域。大家注意啊，这个区域附近呢有很多这个转折点，有很多转折点，所以呢这些转折点的话呢，如果就是说如何画一条有效的线，碰到这个转折点这个区域呢，相对来说是一个有效的什么呢？这个无论是支持或者这斜线，这个呢就是一个水平，所以呢就是说这个线对于我来讲呢
就是一个什么呢？就是一个这个有效的水平的水平线。咱们先不说它支持和阻力 ，OK？ 因为有些时候，当你做一个长期趋势的话，这就是一个长期趋势。你有时候需要什么呢？要参考周图的收市价。大家注意，我现在是周图，周图还没有收，有可能会收在这儿，星期六的上午早上，对不对？咱们不知道。但是呢，你先把这个地方画上来，然后下一条你还需要画什么呢？画一个可能稍微次要的一个什么呢？这个水平线，这个的次要的这个线的这个周期，很可能呢就比什么呢？你在大的画面上画的这个呢，就是什么呢？要什么呢？就是要那个支持的这个强弱呢，要什么呢？要弱一些。先画在这个地方，然后把这个线画在什么呢？你不能画线的时候追踪在线价，很多人都是追在这个线价，线价跌它就一直在往下拉，线价不到它一直在这个地方。你一定要尊重以前的历史上的这个东西，历史上的转折点。所以我只是就这几条线，我就能基本上就是确认出，就是说我可以这个趋势我应该怎么做。很明显这个地方是一个什么呢？阻力。这个地方是一个这个支持。OK， 所以呢，也就是说，如果我要做的话，我可以在这个区间做。大家记住，我现在还是周图，我们还没变成日图。这个区间，我可以在这个区间来回做。OK， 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这是呢，就是说短期，我只是看水平线做，但是有些时候呢，咱们需要看这个图形来做。将来我希望大家能很好的，就是很快的辨别这个图形。为什么辨别这图形呢？你能辨别这个图形，也就会知道趋势，趋势知道了，也就知道你会涨和跌。你知道了涨和跌以后，你就知道会找水平，还有这个阻力。这个趋势的线呢，什么呢？大家可以就是说自己网上，我跟大家说一下啊，你自己今天没有时间讲这些。这个趋势呢叫 inverse， 叫 inverse， 有一个叫什么叫 cup and handle， 大家可以找一下，你刻着 YouTube 找一下，或者 Google 可以找一下，这个叫 inverse cup and handle。 我把这放大一下，这个图形是一个什么图形呢？这个图形是一个我们叫 distribution， distribution 就是什么呢？就是要可能是派发要跌的这个图形。所以什么叫 cup handle 茶杯形态？什么叫大倒茶杯？这个呢是叫正茶杯，这个是叫倒茶杯。倒茶杯的形态本身是一个要跌的，但是你一定要按照你看的要交易，而不是按你想的这个交易。也就是说，如果要做跌的话，我一定要什么，等它有效突破支持之后，我这个点再做才可以做。在这个点在突破之前，有些人想，你觉得突破有多大可能？我一般这个问题不回答。为什么呢？我要一回答了以后，很多人都会在突破之前盲目的献祭。 OK，所以呢，目前没有证据它突破，那所以呢，咱们现在要做区间，在这个区间，那我现在是到什么地方？进到周图，啊，进到日图 ，OK， 进到日图，日图现在价格是在这个区间，你可以调整一下，调到这个地方都没问题，
这是一个支持的一个区域，这是一个区域。然后大家注意，前几天的这个价格的这个行为，在一个支持附近的时候，70%-80%的这个高，最后一个高，低过前头这高，低过前头这高，这个呢我们叫 engulfing 吧，叫下降包围，这个也是低过这个70%-90%都是这样。也就是从技术上来讲，如果今后几天在这个区域有所反弹的话，无论是今天晚上反弹包围八反弹，或者是什么呢，国内叫启明星等等这些反弹，也就是相对来讲这个地方是什么，在一个支持位的附近的时候，如果有个第四反弹的话，相对来讲到中间的这个50%的这个区域的可能性会非常大。但见关键看你的，就是说有些人喜欢我挣个20点-30点出来，有些人喜欢就是1:1。什么叫1:1？比如说是你明天进的话，你的入市在这儿，止损在这儿，1:1，或者2:1、3:1，对不对？但是你就对于初学者来讲呢，你不要就是说太贪。所以呢，这个呢就是说，你让我来怎么分析，那我就是来这个分析。分析完了以后，干嘛呢？右键单击，把这个货币对，稍等，我存错了，稍等。右键单击，这个地方叫 Save as Picture， 然后点中间这个，存到你文件夹。这个星期一是什么？3月9号，存在这里边，就这么简单。你不用，就是说很多人，包括我们这儿的同事啊，他们的交易计划都是用那个 spreadsheet 啊，1个小时、4个小时什么这个，然后周图、月图，然后填了一大堆表格进去，最后他还是不知道什么呢？入市点，还是不知道具体怎么来操作。OK， 就是说你做这些的话，一定要是怎么要就是有效 ，OK 有效，这个来快速的什么呢？判断出什么呢？你的这个就是交易方案 ，OK 交易方案，然后再因为我还没有讲到这个信号线，现在我再回答就是再回答一个就是第二个人，有几个货币对这个地方告诉我，一个是加元日元，一个是加元对瑞士法郎。那咱们现在看一下这个加元对日元 ，OK， 加元对日元，首先打开一个干净图，我这个目前信号线我都没有，加元对OK， 加元对日元 ，OK， 周图、线图这个地方很好做这个。我60秒钟之内，我就可以告诉你这个图形怎么做。你可能是考虑啊，这个什么一个下降，这个是一个什么这些，可能你都考虑进去。但是如果你一展开了一看的话，然后现在进到，比如说是线图或者 candlestick， 把这个线调整一下，也就是现在是主在一个什么呢？在一个主要的一个支持地方，然后现在进到日图，有两种交易，有两种方式入市，一种是激进，一种是保守。OK， 什么叫是激进？什么叫是保守？如果像在这种一两年市场一次大跌一次的话，咱们如果人人都想就是抓到一个什么最低点，对不对？如果你人人都想最低点的话，你一定抓大的地方的话，
你一定要尽量是什么呢？你尽量要确认周图里的价格的这个反转。很明显，周图里现在没有价格反转。你可以看前几天是什么呢？注意前几个，这个高低过这高，这高低过这高。也就是说，如果你要做周图反转的话，你最起码你要有一个，无论是各种形态，一定要有一个下一次的下一周的这个高高过这周的高，这是最基本的。这个呢，就是一个稳妥的做法。但是你稳妥，一般来说赚的少。那你就说如何做激进的做法？激进的做法，你的风险会高，你的误就是做错的几率会高，但是你要抓住的话，你抓的你赚的比你稳妥的做的什么呢？要好得多，就是要赚的多得多。举个例子，我这个怎么做？我现在是一个周图 ，OK， 我现在是一个周图，周图现在是在一个什么呢？主要的有两个的一个支持区域。你不要老想哟，可能性多大？可能你只是回答这问题，现在的价格是不是在水平支持和斜线支持之上？如果是你说这是在这之上的话，你就是什么呢？交易策略已经在我心里已经知道了，就是做涨，但是关键是什么时候做涨，这是一个问题。OK，还有一个这个，看有人提这个问题，跳空。星期一啊，市场都是跳空。跳空的话，有人都你找书上这些东西都是哦，要是这个，要这回补，要什么？要 fill 这个 gap。OK，fill 这 gap 的话，我想就说多说几句。有些时候股票里头，有些时候，比如说很多年以前，澳洲一个就是电信股叫 OneTel。OK，OneTel 它那时候或者一些矿股 Pasminco 等等这些，当他们一直下跌的时候，这些小公司最后关门的时候，它连续跳空了几次，它回补都没机会就关门了。OK，所以就说大股蓝筹股没问题，会回补，指数这个外汇都会回补，但是问题是它多长时间会回补？也可能是2个星期，也可能是2年，也可能是2个月。所以呢，回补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它会将来跳空这个缺口，这是从这个前一天这个低回补在这儿，可能下来，然后在那儿。所以有些人就想，哟，它如果是一个100%一个回补的话，那我现在买涨就行了嘛。买涨了以后，因为早早晚晚会赚个几百点，或者可以。但是它在回补之前，你并不知道它还会跌多少，对不对？怎么做？如果要谈论在回补的时候，我跟大家说一个怎么做。先细看这个地方，所有都是细看，一定要注意关键，因为到时候我会教大家如何就是注意这个价格的确定趋势之后，注意价格的这个趋势细节问题。大家注意，从这个之前的每一个的高看，是不是90%以上的这个高都是低过前头这高？都是。唯一出现一个高的话是什么高呢？是这一天的高，在这个地方。这个实际上就是什么呢？吸引那些人进去的。吸引进去以后，第二天再反着跟你走，你会就是一个怀疑自己。你说哟，他已经有一个启明星了。然后又反着走，会不会继续往下跌？很可能你就会什么呢？止损出去，或者是心理的压力，你会什么呢？平仓出去。OK，所以给你弄到平仓出去的时候，然后价格又回到前一天，几乎前一天这个低点附近的时候，你心里已经很紧张了，因为你那时候想的不是说你要赚多少钱，你想的是你万一做错，你是亏多少钱。人总是想很多负面的东西，所以这时候呢，你可能要出去。但是对于我来讲，我跟大家说，今天你听我一句话，我不能给你是具体的个人的这些的这个太个人的这种金融的交易的这个建议，
但是从技术上来讲，如果你的入市价格设在前一天这个高，你的止损设在前头这个我们叫 swing low 的这个低的话，如果它往上涨的话，你的盈利的可能性非常大。你的目标在什么地方？你的目标就是刚才有人问的，就是回补的这个点。也就是说，从你的入市到你的回补这个点的话，大概有个什么呢？110天左右。但是你的风险是多大呢？从这个地方风险大概是300多点，也就是比例是什么呢？大概是一个0.5:1，甚至它有可能还继续高。但是我怎么能才知道它可能继续，可能在会不会高，或者到了这个水平这个地方就是下来？我刚才已经说了，这时候你马上又转到什么呢？你要有一个什么呢？就是 conservative， 就是稳妥的这个做法。稳妥做法是什么呢？一定要有个周图的反转，但是周图没有反转，所以你的日图里做的话，你就不要太贪。也就是说，如果你是满意0.5:1这个比例的话，入市这个地方，止损这个地方，目标在这个地方，有可能还继续走，但是你先出来。OK， 这个呢就是一个技术分析的，就是说，就是一个技术分析的很多没有什么秘密，你只要是把这个琢磨透了。我以前呢也是，虽然我是做金融，我以前我是也赔了不少钱。OK， 这些东西都是经验从哪里学的？都是从赔钱里头学的。你赚钱，你不会再回顾你为什么赚这个钱。OK， 这个就是说，就是4月3号的时候，我给大家就是把我所有的这多少年的经验，是太好了，就是多谢多谢，都是我相信你上完这课的话，你绝对说就是一个字，值了，花的时间值了。具体怎么上，到时候大家跟这个 go to markets 这些联系，因为 go to markets 也是悉尼的这个经理，那个庄里，还有墨尔本的他们的这个头，这个 Mike 什么都是，就是说一直跟我讨论怎么来，能让他们的这些客人能尽量吸收更多的，因为他们本身自己有很多有经验的这些交易员，怎么来从外面，就是说让大家学到不同的这种交易的方式。这种就是说你将来的话，每个人你都会总结出你自己的这个交易的方式，但是你在总结出你创新一个交易方式的时候，你一定要知道所有的交易方式，你才能什么呢？你才能发展更多的更新的这个交易方式来适合于你的。线下课程线上课大家都是跟那哪联系，跟那个这个 go to markets 联系。有人问4月3号是线下线上，应该是就是这个应该是给他们的这个高级客人，但是具体高级客人是什么样，属于高级客人，到时候大家来跟你们到时候跟他们联系一下。但是有一点我跟你说，你上完这课以后，你就跟醒了一样，醒了一样。因为我是从我这20年以来的这些做一件，我都是精华到都是这个7-8个小时里头。关键是一个4月3号是一个4月3号是一个星期五 ，no 发 payroll。有些人一个问题，我西门能不能交易啊？非农能不能交易啊？到时上课为什么选择4月3号星期五？就是为了选到非农，我告诉大家一些交易的这个技巧，因为这个市场里头有很多骗局，在西门的时候有很多骗局，有很多 misleading， 你要了解这些怎么来骗你的。比如说你做一个房子，做一个 inspection， 你想买这个 property， 你喜欢，但是你不会告诉这个卖的人，卖主说你喜欢这个房子，对不对？你肯定要是什么误导他，对不对？互相误导，也就是说你要读懂什么呢？卖的人这个脑子，卖的人这个人呢，他也是尽量希望什么，要读懂什么你的这个脑子，到底你的这种可能性有多大。所以呢，到时候这些呢我会自编教材，就是专门给咱们这个
这个高会，因为我在国内也给他们培训，在澳洲其他地方英国也培训，但是给咱们这个适合于中国人的这个交易的这个思维方式，我给大家会总结出一些非常简单有效的这个市场分析的一个方式。然后就说现在说一下这个交易信号线，我看交易信号线，有些人呢喜欢用很多的这个信号线，就是说这里边如果大家进到这里边的话呢，哈，信号线有比如说 MACD， 有这个RSI， OK， 有这个 RSI， 有这个 you know 的，还有这个 stochastic。Stochastic 一般我都是比如说八，然后还有人喜欢的就是喜欢用的就是这个 RSI。 OK， 那我想有针对性的跟大家来就是具体讲一下这些信号线。我想问一下大家，一般普遍你自己喜欢用哪种信号线？大家能不能现在告诉我一下？你们要用一些信号线参考的话，你们用哪种信号线参考？OK， 有些人呢，就是这个喜欢用这个，基本用这个用 MACD 的，用这个 Moving Average， 有用两个用布林线 ADX RSI， 还有 MACD Stochastic RSI，OK，这些线都有不同的特点，OK， 不同的特点。但是我来用什么呢？我现在先讲一下，就是如何来正确的运用这个 RSI，因为 RSI 呢，还有 ADX 呢，就是大家比较喜欢讨论呢，就是说叫什么超买超卖。这是大家比较喜欢讨论的，就跟买菜一样啊。到了这个超卖的话，哟，买菜这便宜了，我应该该买了。或者是那个到了超卖这个超过了这个 RSI 这个百分之就是70或者80以上的话，那我应该什么呢？我做空。OK，实际上就是说呢，很多这些书上，YouTube 上所有这些的网上的这些免费课程上这些东西，我跟大家说，都是我觉得是不准确的。为什么不准确？他们的思路是，就是整体就是一个相反的。我跟大家说，举个例子啊，那咱们就是先说这个，咱们就把这去掉，咱们用这个线呢叫 stochastic。OK，stochastic 呢？一般人呢也是关注于几个数字，一个是80，一个是20，跌破了20呢，咱们叫超卖；如果是线到了80以上呢，咱们叫超买。所以呢，每个人都想着这是买东西，以买东西这个例子来什么做交易，我觉得不太对。我给大家举个例子啊，OK，大家举个例子。这是什么货币？OK，加元兑日元。咱们首先，我画一下这个线，画这个线，粗画一下这个线啊。很明显，这是一个下降趋势。OK，我现在就想，也就是问一下大家一句话：下降趋势里头，你们一般是看超买还是看超卖？下降趋势里头，一般大家是看超买还是看超卖？超卖，还有人吗？今天咱们有近100人，这个我希望大家，因为我知道你的想法之后，然后呢，这样的话，我才有针对性的跟大家讲。OK，有些人不知道。OK，我的，有一个回答的叫债债，他回答的非常对，应该
很多人呢都是看超卖，你看应该是看超买而卖，而不是应该看超卖而买。大多数人都是回答这个问题，什么我们应该是看什么呢？看这个超卖而买。但是极个别有几两个人说的就是什么呢？是应该看超买而卖。哪个是正确的？应该是看超买而卖，而不是应该看超卖而买。因为是什么呢？当你看超卖而买的话，大家注意，你就等于这个趋势里分什么呢？阶段一、阶段二，没有阶段三、阶段四，阶段一、阶段二、阶段一、阶段二、阶段一、阶段二。阶段一顺势，阶段二逆势。也就是说，当很多人看超卖而买的话，那你是什么呢？你肯定就要做是阶段二，也就是逆势做。逆势做，很多人都是觉得要从上到接下这个刀子，哦，盼望它是一个 V 字性的反转，并不是这样。很多时候市场是一个平行整理，是一个成为一个阶段二，然后再往下跌。所以大家就记住，接下来下降趋势，看超买而卖。同样，上升趋势，你应该看超卖而买，这样才是顺势。一定要看超卖而买，一定要看超卖而买。而不是要看超买而卖。大家注意，我画这个线，我画几条这个线，大家注意，我看看啊，画几条 vertical 线。 OK， 举个例子，这个地方这是超买，这个地方是超买。实际上你把这个延伸线上了以后，它根本不是在一个顶部。也就是说，如果你老这个地方逆势卖、逆势卖、逆势卖，你亏了三次钱，最后一次大赚的时候，你可能你就是失去信心了，你就不会什么呢？这个，我觉得大家呢，就是说，怎么使用这个，比如说这个超买，超买、超卖，高会每周呢有很多的这个课程。平时也有很多这个课程，我一看有很多课程，大家倒是课程的时候呢，问一些其他的这些交易员，问一些他们的 Justin 啊、Johnny 啊，还有其他的这些人，他们就说就是怎么来，就是这个什么叫这个信号线的这个超买和超卖。OK， 我一般呢就是用这个信号线呢，我一般用哪个呢？我比较喜欢用一个信号线的。这个叫 MACD， OK， 这个的 MACD， 但是这个的 MACD 的一般的来讲，这个 MACD 呢，它都是下面的是一条线，是一条线，然后加上这个我们叫 momentum 或者其他这个信号的这些哈，应该我看一下啊，咱们这里边应该一般我习惯于用的两条线，但是两条线呢。在这个 MT4 里的这个基本设置里头呢，又应该是没有 OK 没有，所以呢大家呢就是说我建议大家啊，就是说你 Google 一下有些网页你可以下载这两条线，对你这个平台交易软件根本没有任何影响。那你就说 search 这个 how to add two lines on MACD，OK， 有些网页比如说是 Baby Peeps 啊等等这些呢，就会教你 OK， 这有你看他说 Please help， 我想加两条在 MACD 上这个线 OK， 这些地方都有，大家你网上找一下，找完了以后你可以把按照他那个安装的这个方式呢，你可以什么呢，装在那什么地方，装在这个地方 OK。Johnny 说了，这个悉尼的这个经理说了，这个 Johnny 有两条线，
然后呢，大家明天到时候跟公司、跟高会问一下，装两条线这个怎么装？这样的话呢，就是比较方便一些。我一般呢比较喜欢这两条线。然后这里边的话，一般人呢就是说，很多人就说，我看这个反转，我用哪种这个信号线？我用哪种信号线，就是更能准确的预测它这个潜在的这个买的这个压力，也就是反转这个压力。举个例子，这是下降，这是一个这个双底，我怎么用这个信号线？当我看到双底的时候，我怎么来判断它的可能？就是说压力最大，也就是说它可能结束这个下降的这个趋势，然后变为上涨的这个趋势。你可以呢，就是说一个就是说，那咱们这个线三条线比较一下，一个是 MACD， 一个是 RSI， 一般14天，再有一个一般人喜欢用什么 Stochastic。 OK， 关键看什么，大家注意啊，看这个叫这有些时候线一多的话，有时候是不太好看，大家注意啊，看这个 MACD， 比如说呢，咱们就是看看双底的话嘛，就看这个双底。看这个双底的话，这是一个双底 MACD， 如果你连一条线连底的话，这是往上翘的角度，这个呢是 RSI 翘的这个角度，然后呢再一个什么角度呢，再有一个是这个Stochastic。 从这里边能看出 RSI MACD 同一个方向， Stochastic 跟这都是相反。 OK， 相反的没有参考价值。像 RSI 你最好就是用什么，用 RSI 就是 Stochastic， 这叫 Stochastic， 只用它，你最好呢就是用它只是来判断什么呢，超买和超买，其他的你不要预判它这些的什么呢，叫这种背驰。由于这个角度问题，大家注意看这个，很明显 MACD 的这个角度的陡度比什么呢 RSI 这个角度的陡度要陡，越陡的说明什么呢，它这个信号越强，也就是反转的这个压力可能是什么呢，越大。这个呢就是说呢，这个用这个信号线，然后呢我把这个星期的截图，所有的一些货币对的截图，大家可以用手机拍一下。这是澳洲 Aussie 200 的什么呢，周图。我已经把大概的关注的这个区域标在这些地方，但是大家刚才我已经说了，你可以考虑周度的反转，或者你是激进，你说我激进类型，我想赚得多，我想错几个没问题，但是我一抓，我想抓一个好的，没问题，你可以做，就是日图可以做。这是 Aussie 这个 200， 这个是什么呢？这个是这个 Frank， 我不知道咱们平台里有没有，我是在其他的这个平台里那什么。这个是在这个 French 法国的这个指数，在一个水平。我现在给大家都是看一个大方向，我告诉你一个大概一个区域就行了。下一个，加元四十，哦 ，OK。然后这个呢是什么呢？这是纳斯达克的这个100。这是一个目前的一个支持的一个区域，你最好的入市是在这个地方，先等它一个反转，然后第二次入。这是日图啊，这是西班牙的 Span 35，有些是代号不一样。
价格大概是7500，但这个市场有可能继续还往下跌。我只是让大家注意这些的主要的这些转折点。大家绝对不能市场价买啊，不能说现在 market order 买。这个是啊，这是周图的西班牙，这是日图的西班牙三五，这是周图的西班牙三五，然后这是一个支持，这是一个下一个支持。这个是什么呢？澳币对加元。澳币对加元，我是关注它有可能的需要做什么，是什么呢？可能想做一个什么呢？这个反转。OK， 这个反转。因为我可能没标出来，它呢可能是这个 MACD 有很严重的这个背驰。这个也是澳币对加元。这是一个反转图形，这个图形的中文名叫楔形，咱们垫木头的垫门的这个楔形，这个楔形实际上是一个要涨的潜在的要涨的图形，但是这是周图，因为太细了，没办法，时间有限，你知道，这个呢是澳币对新西兰。这是什么呢？咱们有那个这个比特币，这个是欧元对美元，欧元对美元，我给大家简单的看一下，欧元对美元，记得也是我。在悉尼有一次讲座的时候，那个 Austin， 我们就讲到欧元有可能是在一个处在一个什么呢？反转的一个这个区域，你几条线就能把一个轮廓勾画出来。下一个最多的这个阻力，欧元是在这个地方，实际上现在也等于看像一个什么呢？像一个下降的什么呢？就是一个叫什么的对称三角形。OK， 然后再回到这个地方，这是欧元的一个潜在的一个，目前是处在一个水平阻力，有可能继续上升到长期的这个阻力。这个是这个新西兰对加元。买入区域，你止损一定要大止损，否则就别做。这新西兰对美元，新西兰对美元，关注反转，一定要一个条件的一个反转啊，一定要有反转，你不能市场加进，当市场就这样的话，你不能在这块买。一定要有一个价格行为的反转才行。这是加元，加元先不管它了。美元对瑞士法郎，美元对瑞士法郎目前是9184的这个区域，要注意看一下这个美元对瑞士法郎。9190，我画的这是9184，差不多。这我几天之前做的，这是周图。注意这个地方的什么呢？这个反转，等下一次反转再做，现在先不要做，过几天以后的反转再做。然后呢，这是石油等双底，石油等双底，不要现在进。它可能就是这样，给你止损出来，等双底以后再进。
这是上次，这个是澳洲的，刚才我已经说过了，大家可以把我这个拍一下，我这个星期关注的股票，到时候我也说，为什么呢？股票我是等它的纳斯达克或者 US 30等等到了一个关键的位置的时候，我会跟大家说一些咱们高会里头的 MT5 里边的一些这个股票，但是。就是4月3号这个上课培训里头，我会把一些这股票的这些也会大家给大家这个一一分析。那行，那今天呢就到这个地方。大家要有什么意见的话，有什么包括不那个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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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个或者讲太快，说基础太差或者等等任何意见的话，到时候跟这个高会的这些客户服务呢，大家就是反映一下。这样的话呢，我也可以就是不断的这个改进自己的这种的这个这些的这个教学的这个风格。那行，那今天下礼拜我想讲什么东西呢？19号就是为何散户。这个总话很多，这个支持和阻力就是无效的这些支持和阻力，但是呢，就是说画了很多线，画了很多那什么，但是根本不知道如何来具体的来做。很多散户都是这样，他觉得他是知道，但是你具体做又不知道。所以就是讲一些这个，还有呢就是，还有这个3月19号的我这个交易计划。然后这个3月26号要讲些什么呢？就是高频和低频交易的优缺点，也就是说做日图交易和一些做这个 intraday 这个交易的这个优缺点。还有一个呢，就是说如何理解这个不交易是交易的这一部分。同时呢，最后的时候呢，我就把每个星期准备的一些交易的这些交易计划呢，跟大家这个分享一下。那行，那今天就到这个地方。那行，那谢谢大家。好，再见。